音效卡是这一个，这个是网红音效卡是网红3号。这支麦克风的敏感度还蛮高的，蛮高的。好，它费用不会很高，然后它敏感度很高。哦，这个感觉是还不错的。有句话要说，你是我今生今世的守候。恋上一个人，等到爱远走。恋上一个人。谢谢嘉玲，谢谢嘉玲的掌声，谢谢嘉玲的掌声，谢谢 Zero 的掌声。非常经典的一首歌，这首歌曲是由游鸿明所演唱的歌曲，歌曲的名称叫做《恋上一个人》，恋上一个人，很经典的歌曲哦。这首歌应该